啊，剧情。嘿，晚安，世熙。巴黎时尚秀啊，三干。我的目标是三干集团的拥有者维克多，还有丽丝。两人是哇，泰山北斗啊，世界上数一数二的可怕人物。我要把两个干掉吗？啊，神秘间谍组织 IAG。An enigmatic spy ring that deals in the global elite's most valuable secrets. 贩卖全球精英最有价值的情报。Iago has caused disastrous security leaks all over the globe. 所以说，他们除了是顶尖的人士之外呢，他们又是间谍。And when the Delgado drug cartel shot down the plane of President Hernandez and his family.Iago provided the classified 提供了秘密飞行计划。Now Novikov and Morgulis have obtained a knock list of British undercover agents. 英国卧底特工。Sell at a secret Iago auction during the Sanguine show. So our client MI6 need us to stop the ringleaders before the knock list. 我们要阻止他们了，绝不能让卧底名单落入敌人手中。他们要在这边卖掉卧底名单啊。And Viktor Novikov will be the focus of everyone's attention.But despite his posturing, he is merely the money. The real target is Dalia Margolis, beautiful and brilliant. She is a master manipulator and the true brain behind Iago. Two targets, a highly public event. At first glance, an impossible task. 众目睽睽之下要把这两位给干掉。I do know how you love a challenge. 哇，感觉好像没有那么容易耶。哇，这个是超级集团首脑啊，好恐怖的感觉哦！我怎么感觉突然我有点想打退堂鼓了？啪！他的目标是什么？我们的计划，我们可以带隐藏武器装备燕尾服，四期的招牌西装正在使用中。燕尾服，我们可以穿普通一点的，会不会被赶出去啊？还是我们穿小丑装进去？哎，这个也可以称为西装哦。哦，乌鸦套装，我觉得乌鸦套装比较帅哎。我们穿这个进去应该是不会怎样啊。Welcome to Paris 47. 时尚秀就快开始了。This is the red carpet event of the season, and the guest list is a veritable who's who of the global fashion elite. You will find Viktor Novikov, 知名精英。While Dalia Margolis hopes the heavily guarded auction on the second floor for a group of 戒备森严的拍卖会。Now, event security will keep a watchful eye on any suspicious activity.I trust your timeless look shall fit right in. Good luck, 47. Yeah, 终于混进来了。接下来怎么办呢？发现这两位在上面啊，我觉得最直接了当就是把他们直接枪杀了吧。反正我有消音枪啊，好不好？一开始最直接就是枪杀他们两个，然后呢，冷不防的逃离，这是干嘛的？缺少扳手，松开阀门。哦 ，Shut the front， 发现现场，我看到了。三干集团总裁。直接开枪射杀他行不行？我们是杀手，就干脆一点，偷偷从侧边射杀。我要从一堆莫名其妙的人身上开枪。哎，我怎么掏出枪来？哎 ，Tape 不是掏枪吗？嗯，他说先告退了，有紧急的事情。还是说他看到我，我是杀手，他怕了。这个地方我没办法过去，怎么办呢？偷偷的，哦，这边有一个，先伪装成这个好了。检查烟火秀行程，按下 F1。维诺克夫准备了一场精心制作的烟火秀，看来他真的是下了血本。最后组织了一场盛大的烟火秀，真能吸引很多人注意力。烟火放在塞纳河上的一条船里，不过你得找到它在哪里。
啊，放在别处引爆遥控器。哦，这个不错啊，我们可以来试试看这个，制服他。乔装中，请稍后，就是这里了。好，我们就说这个伪装都可以带到大白走进来，没有问题啊。啊，还在那里啊。这边的话，把它引到外面去好了。不要闹哦！靠背射不到，啊，完了，算了，烂游戏，好吧，我们这一次中规中矩的进入哦。这是什么？检查行程表。这是什么东西？舞台的行程表，舞台行程确认，如果主设计师塞巴斯蒂安·佐藤无法上台表演，维克托·诺维科将取代他。他在哪里啊？寻找他更多的资讯，跟着这个惊叹号走，不是这个灯泡走。哦，他在这个地方啊、哦。我们要怎么获得更多他的资讯啊？偷偷潜入，这个我应该不算擅闯吧？嗯哼，我们要怎么把它支开？重点，他拍完他应该就走了。达利亚，哎，真的呢。大概要上去走几趟，我去过，我想我会参加的。演出结束后我就上去。他果然是那个集团里面的人啊。伪装成他。啊。格鲁格将在表演后和玛格丽斯见面，我怀疑。啊，亚果使用时尚模特来渗透权贵的生活，哎、欸，就是这个集团间谍集团，所以说他很可能是一名间谍，然而我们却不知道会面地点，所以说我们现在该怎么办？我们不晓得会面地点，把自己伪装成他，那我是要把他给处理掉啊？可以把他丢到桥下吗？伪装。无声击倒以伪装丢弃，我跟他长超像的，嘿嘿嘿 ，Yeah， 捡起手枪，啊，我们与那个达利亚取得联系，他应该声音听不出来吧？打电话一下 ，Dahlia， Helmut here， remind me again， where were you supposed to meet？二楼，伏尔泰包厢。You want me to drop by now, or no, no? It's essential that you walk the runway, do the job, and come see. 哦，伸展台做好你做的事情，非常好。我们要去时装走秀了，把妆化好。哇，这个一个关卡，哦，可以做的事情非常的多。坐下 ，Mr. Kruger， 格鲁格先生。需要修改一下吗？好，开始化妆中，好像阿凡达战士。他画这是眼罩吗？走伸展台，我超帅 ，Yeah！ 林北网红啊，网路红人啊，是不是很帅？哦。是没看过网路红人呢？啊，要不要摆一个帅气的 pose 之类的？哦，很赞很赞！啊，当红炸子鸡就是我。啊，突然离开走秀，不知道会怎样。好，我们现在是与玛格丽斯见面。好，我们现在直接与玛格丽斯见面。
走完了，走完了。Access to the auction and a private audience with Dahlia Margolis. Nicely done. 干得漂亮，这就是我们要找的人，对不对？单独会面中。这附近有没有可以把它藏起来的地方？啊、哦，好像没办法。致命毒药索取。坐下来跟他谈。So, Helmut, you accept my offer? 接受我的提议吗 ？What's the job? 什么活儿 ？Straight to the point. I like it. As it happens, I have the perfect. 杰西加·海默尔。Jessica Highmore. Highmore Consulting. The very same. That's why I wanted you in the show, so Jessica would notice. 果然真的是间谍啊 ！Now, I want you to go to New York, seek out Jessica. 找到杰西加。Do what you do best. The girl is bright, young, beautiful. Should be beautiful. And yet she's not the mark. My, you do catch on fast. No, that would be. 目标是他的父亲。CEO John Highmore. Mm-hmm. Jessica is your way in. Befriend him, get his trust. 赢得他的信任。Consulting is planning a merger. I want to know with whom and at what price. All right, consider it done. That's for you. Keep it on you at all times. 要给我什么？Last resort. Cyanide. Good. 氰化物，就刚刚的那个毒品啊，那个毒毒死他、啊。Maybe. Fistical. Yay! 把你关在柜子里面，这算是解决了吗？不能丢弃哦。昏迷目标。昏迷目标不能丢到柜子里面 ？Are you sure？ 扭头，近战急杀，我们把它解决掉了，可以丢进去了。这家伙已挂啊！你果然是幕后首脑啊，认。好，我们消灭一个了，现在第二个怎么办呢？我们现在有药，有老鼠药，看可不可以来个下药之类的。这是什么会议啊？没看过。先想办法解决另外一个人再说。到人少的地方直接把它给做了，好不好？我的直觉是只能这么做啊。人少的地方把它给做掉，反正他们也看不到啊。打电话。哦 ，OK，OK，Thank you，Thank you。嗯哼，捡金币。Check it out！ 没有人发现我，没有人发现我，非常好，伪装，很好，把它拖进去，动作要快。好，先这样子，解决目标比较重要，我们就直接给它放在那边，它应该是不会发现的。我们跟着我们的老大前进。引爆！我们先不要靠近他。你就是凶！这个蠢货在干嘛？哎，你准备要挂了你！啊，不要正眼，不要对到！千万不要正眼，不要对到！继续往前走，走到无人的地方，哎，把它给解决掉。这附近好像没有地方可以藏的样子啊。好，走到这里，烟火已经放了，有没有？啊、Oh my god！ 趁现在。击杀完毕，这个位置非常的好，放下。你们什么都没看见，你们什么都没看见。啊，这个地方就要绕个路了，不然会被发现啊！大家都在看烟火啊，好爽啊！啊，不好意思呀，我要离开这里啦。终于结束。
爽。哇，这个也太复杂了吧！能够完成的事项非常的多啊！天哪！不过我觉得这游戏真的好玩，有趣的地方就在这里啊！哇，我们已经完成了15秒成名，好，我们还有好多任务哦，不留证据1000，投资者4000，15秒成名，井然有序，卧底模特玩火，太早释放别伤了自己，看我们拿好多东西哦 ，Yeah， 超爽的，看一下我们的熟练度，飙到几等？不知道，获得了一把狙击枪。新地点解锁、哦、我们可以直接到新的地点开场这样子。现代狙击手枪，狙击手步枪，非常精准，且能拆装、啊、能够快速瞄准，提升射速。组织地点提取，已经到了小屋的部分了。哦，哎呦，我们可以带这些东西了。潜入厨房新地点，潜入试衣区新地点，好爽啊！15秒成名做完啦、啊，私人会面跟熄灯还没。好啦，那我今天差不多先到这里结束。我个人是觉得还蛮好玩的，哎、欸，内容非常的丰富，哎、欸，你可以一直重复的想要尝试你什么新的暗杀，然后呢，你只要过完一次。他就会解锁一些出生地点，或者是解锁一些新的暗杀方式哦。好吧，那么今天先到这里结束啊。如果喜欢片呢，左下角的订阅，右下角的喜欢的话，下方留言。我是老头，我们下一集呢，啊，刺客任务再见面了，拜拜。